大家好，这里是逻辑边界。今天咱们来深度剖析一下特朗普推动美元稳定币这件事，这里面的门道错综复杂，涉及到经济、政治等多个层面，咱们得抽丝剥茧，好好探究一下，这到底是不是新一轮的货币战争呢？欧洲又为啥对美元稳定币如此警惕？先说第一个问题，特朗普推动美元稳定币的原因：一、巩固美元霸权地位。美元在全球货币体系中长期占据主导地位，但随着全球经济多极化的发展，美元面临着一些潜在挑战。特朗普推动美元稳定币，旨在进一步巩固美元的霸权。稳定币与美元挂钩，全球流通总量已达约2500亿美元，且绝大多数与美元关联。想象一下，在加密货币交易这个新兴领域，美元稳定币成为核心资产，就如同在一片新开拓的疆土上插上了美元的旗帜，这使得美元在数字经济和新兴金融领域能够继续保持领先地位，强化其作为全球储备货币的角色。例如，在跨境加密货币交易中，大量使用美元稳定币就会增加对美元的需求，巩固美元在国际支付体系中的地位，让其他国家在进行相关交易时不得不依赖美元，从而维护美国在全球金融秩序中的主导权。二、促进美国金融机构利益，推动美元稳定币纳入主流金融体系，对美国金融机构而言是一场盛宴。华尔街银行等金融巨头将从中获得巨大利益。一方面，稳定币监管法案的通过，为华尔街银行推出自有稳定币产品铺平道路，银行可以通过发行稳定币，拓展业务范围，创造新的利润增长点。比如，开展基于稳定币的借贷、投资等金融服务，吸引全球资金流入美国金融市场。另一方面，稳定币的发展也带动了相关金融产业链的发展，像数字货币交易平台、托管服务等行业将迎来繁荣，为美国创造更多的就业机会和经济效益，进一步增强美国金融行业在全球的竞争力。三、增强货币政策灵活性。传统货币政策在实施过程中受到诸多限制，如利率调整的空间有限，货币供应的调控需要考虑多种因素的。而美元稳定币的出现，为美国货币政策提供了新的操作空间。由于稳定币以政府债券等安全资产1:1作为支撑，美国政府和金融机构可以在一定程度上绕过传统货币政策的部分束缚。在经济面临危机或需要刺激时，可通过灵活调整稳定币的发行和流通，向市场注入流动性，而不必像传统货币那样担心引发严重的通货膨胀。这就好比为美国经济这艘大船配备了一个新的、更灵活的动力系统，使其在经济的海洋中能够更自如地应对各种风浪。那么，欧洲近期为何对美元稳定币发出警告呢？一、货币政策控制权受到威胁。一旦美元稳定币在欧元区广泛用于支付、储蓄或结算，欧洲央行对货币条件的控制将被削弱。欧洲央行制定货币政策的基础是对欧元区货币供应量和利率的有效调控，以维持经济的稳定增长和物价的稳定。然而，美元稳定币的大量涌入就像外来物种入侵，扰乱了欧洲央行原本的货币政策传导机制。例如，当欧洲央行试图通过加息来抑制通货膨胀时，大量使用美元稳定币的企业和个人可能不受加息影响，继续按照稳定币的规则进行交易，使得欧洲央行的货币政策效果大打折扣，从而失去对经济的有效调控能力。二、金融体系稳定性面临风险。私营部门稳定币若发生无序崩溃，可能在整个金融体系引发连锁反应。欧洲金融体系与全球金融市场紧密相连，美元稳定币作为全球加密货币交易的核心资产之一，其风险具有很强的传染性。如果美元稳定币出现问题，欧洲的金融机构、投资者以及普通民众都可能受到波及。比如，欧洲的一些投资机构可能持有大量与美元稳定币相关的资产，一旦稳定币崩溃，这些机构将遭受巨大损失，进而引发金融市场的恐慌和动荡，威胁到欧洲金融体系的稳定。三、经济成本增加与地缘政治依赖。特朗普对稳定币的扶持政策进一步巩固了美元在全球的主导地位，这对欧洲来说意味着更高的融资成本。在国际金融市场上，欧洲企业和政府在融资时，由于美元的强势地位，
可能需要支付更高的利息，增加了经济发展的成本。同时，欧洲在货币政策自主性方面将变得更弱，因为其政策制定可能需要考虑美元稳定币的影响，这使得欧洲在经济决策上受到更多外部制约。在地缘政治方面，欧洲对美国的依赖性会更大，在国际事务中可能不得不更加迁就美国的立场，从而丧失部分地缘政治的独立性。最后一个问题，这是否是新一轮货币战争呢？从美国的战略意图看，特朗普推动美元稳定币，从战略层面具有明显的攻击性，通过强化美元在新兴金融领域的地位，挤压其他货币的发展空间。美国试图借助稳定币在全球范围内扩大美元的影响力，巩固其货币霸权。这种行为带有明显的竞争和争夺意味，类似于在货币领域发起的一场攻势。就如同在一场全球货币的博弈中，美国通过稳定币这一新型武器，试图改变游戏规则，让自己占据更有利的位置，以获取更多的经济和政治利益。这符合货币战争的特征之一。对其他国家货币主权的影响。欧洲央行高级顾问尤尔根沙夫指出，美元稳定币的兴起威胁到欧洲央行对货币政策的控制权，可能使欧元区面临类似美元化新兴经济体的局面，削弱其设定利率和控制货币供应的能力。这表明美国的这一举措已经对其他国家的货币主权构成了挑战。其他国家的货币政策制定者在面对美元稳定币的冲击时，会发现自己的政策空间受到压缩。就像在一场拔河比赛中，美国通过稳定币这根绳子，试图将其他国家拉向有利于自己的方向，这无疑是货币战争的一种表现形式。全球央行的反应。欧洲央行发出警告，以及国际清算银行对稳定币的负面评价，都反映出全球央行对美元稳定币增长的担忧。这种担忧并非空穴来风，而是意识到美元稳定币可能带来的系统性风险，以及对全球货币体系的冲击。各国央行纷纷采取措施应对，如欧洲央行推进数字欧元计划。这一系列的反应表明，全球已经进入了一个货币竞争加剧的阶段，各国都在为维护自身货币主权和金融稳定而努力。这种竞争态势符合货币战争的范畴。综上所述，特朗普推动美元稳定币有着多种目的，从种种迹象来看，这极有可能引发新一轮的货币战争。而欧洲基于自身货币政策控制权、金融体系稳定以及经济和地缘政治等多方面的考虑，对美元稳定币保持高度警惕是完全可以理解的。这场在货币领域的博弈已经展开，未来全球货币体系将如何演变，各国又将如何应对，值得我们持续关注。好了，今天就聊到这里，咱们明天节目再见。